大家好，今仔日要和大家分享过年讲好话，互你红包领双倍。请你食满老，食土豆，互你食甲老老老。食甜甜，互你好缘规厝边。请你食咸咸，互你做人做事无人嫌。敬你一杯茶，祝你身体健康无问题。请你食果子，互你老仔厝直直起。请你食贡丸，互你现金开袂完。请你食甜粿，互你趁钱趁家伙。今年生肖是属牛，所以祝大家各项代志拢会使好势溜溜，啥物拢顺，啥物拢好，最后台湾上用。